外地大学生挑战吃遍淮北美食第51站。淮北爱吃正宗重庆老火锅的，应该都去过这家店了。一直坚持手工炒料，点了满满一桌，真的有居民楼重庆老火锅那味道。这个锅底一端上来，我直接震惊，第一次见到锅底料那么多的火锅。他家还有一个专门做甜品的糖水铺子，吃重庆火锅真的比点刨冰太解辣了。点了个嫩牛肉和一个超大盘的肥牛，直接肥牛吃到手。谁懂重庆锅底真的有种魅力，一边辣的嘶哈嘶哈的，一边嘴根本停不下来。这个牛蛙刚端上来的时候还在练习散打，把我朋友吓坏了。看看这肥硕的小腿，煮起来超级嫩。在他家竟然还能吃到5个鸡蛋的蛋炒饭，喷香喷香的，再盖上一勺红油汤底，真的一吃一个不吱声。是谁还没吃过鱼子豆花？自从在双喜吃过一次就爱上了，没想到他家也有，超级嫩，再加上咯吱的鱼子，吃一次直接打开新世界大门。看看我们的战后现场，真的是越吃越上瘾，是我目前在淮北吃到最正宗的重庆火锅。